许翠云，新年快乐！新年快乐！我说新年快乐，那你要说什么？恭喜发财，红包拿来！那你想要获得红包吗？想。那要先闯关才能获得哦。又要闯关？没错没错，这个闯关呢有点辛苦，我不知道你能 hold 不 hold 得住。辛苦是怎样？要开始闯关喽！不要，你为什么讲得那么可怕？蛮可怕的，当你踏出这个房间，你就会怕到漏尿。你不准拿昆虫追着我。不会，来咯，你只要踏出这个房间，你就要有心理准备。我不要出去，我不要出去了啦。什么？走来。我可以偷看吗？你出来就直接那个。那是什么？噔噔噔噔噔噔，什么鬼？健康步道鞋。但是其实我没有很怕这个哎、欸。请你换上这双鞋子。跳绳这么大，你昨天去买跳绳？请你换上，立刻立马。什么鬼？哎呦，原汁原味臭脚丫哦。你的脚太臭了，你的脚三天都不洗了。往前。要往前。哎呦，这里怎么会有一个、哦、没腿兔？这边有个瑜伽垫，上面就是你猜到的跳绳，请跳绳十下，十下、哦。我觉得跳绳有点难。为什么那个你完全不会痛的感觉？不会痛啊，所以我现在有点不想跳，你知道吗？欸，要够高哦，你要跳，你不能就、欸、不是我这个能过就已经很了不起。等一下，我裤子要掉。大家很想要看你掉。哎、欸欸，这不算，这不算，哎、欸，这不算，这不算，这不算。你吓了啦！这个不算，不算。想拿红包，你以为这么轻松哦？那红包有没有超过5000？哎、欸，等一下你看就知道了。有我就跳。等一下看你就知道了。好啦，就实现嘛。对。一，给你算。我要去见我祖宗18代。十下、欸，我跟你讲，最好超过10000。好了，8下啦，好不好？打个折。这个人一定只包8000。好、啊，没有了，我就跳完。真的很痛啊！连续的，你直接咬紧牙根跳。四了啦，4下啦，加刚第1下，好痛，超痛，好痛！我觉得我的脾脏裂掉了，啊，肾脏也裂掉了。好了，真的很痛哎、欸！我再给你打个折，7下，你现在已经4下，偷偷4下，我还差3下，对，就直接跳3下了啦。一，五。没问题，恭喜你完成跳绳这个任务。还有几个任务，但是接下来呢，还会有新的任务，请你继续穿着健康步道鞋。我请你穿着鞋子。不是，佑哥昨天去文具店买了一条跳绳，跟我讲他要去公园跳绳、啊，你知道这是多么不可思议的一件事？他连在家里运动都不愿意，跟我讲要跳绳，而且还愿意走出去公园天方夜谭。好，给我下一个任务。下一个任务呢，就在。你现在踏的鞋子底下，哎呦喂啊！一台，哦呦，有了有了，在卧室。下一个任务在卧室啦！不要一直拍我的脚哦，真的越走越痛。干嘛？我怎么把床铺那么好，势必有诈。看到在纸底下。哦，这个。没错。在厨房，你要学我，真的是。然后这边感觉就是会有什么活动。嗯，然后等一下去厨房又会拿到张在卧室，我就会扁你。这是我儿子。啊？哎，好痛！走快一点啦，跳一下嘛。那你要不要走走看？许翠云，过来，先过来一下。我看到你头发上有东西。不要碰我。这里。往下压。霸气哦。走。我想说你在臭。在电锅里面。
没有吓人的啦。在卧室厕所，我现在就来扁你。我现在他妈跑来扁你啊！为什么可以跑那么快？为什么可以跑那么快？我咬牙来扁你。可以进去，进去呢就会看到。这是什么鬼啦？这是什么鬼啦？任务来了，请坐，倒倒。上面有这个啦。现在是冬天，不要乱来，很冷。OK 的啦，这么小的水球。不是，请问它会掉下来吗？还是我有机会让它不要掉下来？你有机会让它不要掉下来。那请问我现在坐下去是安全的吗？安全的 ，safe。你现在做的事情叫做猜谜语，只要你答对三题，就可以获得红包。所以这是最后一关了，不让它掉下来。对，只要你猜对啊，第一题，哎呀，有这一题算是脑筋急转弯。二三四五六七八九，猜一个成语。二三四五六七八九，我知道。等一下，我真的知道，因为它缺一跟少十，但是我因为也不是丰衣足食嘛。十九八，不要你不要念，你念了会这个影响我。快进了，快进了，坐着坐好。等一下，你先不要走，你等一下。所以答案是什么？那好了，我真的，你先接受惩罚。你先接受惩罚。不要啦，很冷哎、欸。好，来喽。不要啦。啊！怎么好像没什么效果？水球太小颗了。好险，我有吃。我真聪明。吃的是旁边，怎么不是你？是这边在吃，不是我。笑死！好，那来也是脑筋急转弯。上边毛，下边毛，中间一颗黑葡萄，猜一个身体的部位。嗯，上边 毛，眼睛。恭喜你答对。Yeah! 好，一题喽。再两题就有红包了。好，为什么两个孩子恰恰好？为什么两个孩子恰恰好？因为女跟子是一个好，是吗？不是。不是，我觉得这题的答案有点太广了。公布解答，因为不孝有三。好废哦、喔！不管，反正我就是要奇怪的，让你拎一下。真的是很奇怪啊！来喽。来的啊！等一下，我的免治马桶湿掉了啦！刚才这个坏掉。人体哪个东西贵的可卖到罩？人体哪个东西贵的可卖到罩？卖到罩？提示，算是脑筋急转弯，一个台语。我不会台语啦，你不要考我台语。你一定会这个，你一定会这个。胆？为什么？偷大卖照，恭喜你答对！两题，两题。好，第三题来了哦。进浴室洗澡的时候，要先脱衣服还是裤子？也是属于脑筋急转弯。进浴室要先关门。红包拿来了！我是谜语大师，谜语。恭喜你答错。坐好，坐好。所以应该要先干嘛？我先帮你惩罚。不是你跟我讲，你先帮我挡住麦克风。你帮我挡住麦克风。哇！啊！好皮啊！这个啊！啊！来，这简单，我的背都是湿的。啊！恭喜你答对。你真的很过分哦。接下来就是进入最后一关。头发后面都是湿的。红包的环节。我可以站起来看镜子。你可以把门关起来，然后顺便转过来。那我可以关门的时候偷偷。可以，可以关完门就直接转过来。卡芬妮的傻超级作者，接下来是最后的红包环节，奖金二选一。你是说这个奖金跟、那個、对，这里面两个放的奖金是不一样的数量，要由你。你可以跟我讲说一个多少，一个多少。不行，跟你讲，不能跟你讲。那会不会两个都一样？里面奖金差了一倍，就是 double 的意思。OK， 两个都拿了。不行，不行。你只能选择一个，碰了就算，不能偷看，不能偷看，你碰了就算了。来，你要选择哪一个？我要这个。好，你要这个。嗯。确定哦、喔。你要这个。那确定。这个。
确定吗？好像比较重。比较重吗？所以你选择比较重的。但我还是选择轻。轻的跟重的选。轻的。好，请你手按下你的扳机。哇、啊！这是什么鬼？里面有一张不是假钞的。真的。没错，上面写什么？大声念出来。可以不要吗？按赞乘以二。哇！便便也是按赞乘以二。没错。那我的观众，这部影片按赞的数量乘以二，等于你今天红包的数量。真的。那我可以把这个射出来看里面。可以，可以，你可以验一下。乘以一。没错，你抽到大奖了。你想嘛，假设这部影片5000个按赞，你就10000块；如果10000个按赞，你就20000块的意思。三天后结算，发影片之后3天后结算。啊，那影片开头应该要先露个腿、露个胸，然后说拜托帮我按赞。所以大家帮忙这部影片按个赞，虽然你们按赞呢，我荷包会失血，但是为了翠翠，我觉得一下吧，让佑哥荷包失血，恭喜发财，新年快乐。虎年，说一个虎年的吉祥话。虎年，狐假虎威。嗯，狐假，这不是吉祥话吧？虎虎生风。没错，那我们就下部影片见喽。拜拜。拜拜。